电脑老配置差，买电脑预装的系统无用功能太多，都会导致电脑运行卡顿。今天给大家推荐一个在 GitHub 上开源的 Win10 精简版系统 Atlas。 Atlas 是一个魔改的 Windows， 删除了大部分拖慢 Windows 系统的组件以及大量预先安装的应用程序。镜像安装包只有 1.6G， 官方的安装文件差不多有 5G， 可以看出精简的非常彻底。 Atlas 在进程、内存使用、处理延迟上对比原版 Win10 都有非常大的性能提升。 Atlas 提供了 Win10 1803、20H2、21H2 三个版本的精简 ISO， 因为是国外大神制作的，所以系统没有内置中文语言包。大家可以在系统安装完成之后点击开始 Setting 设置 Time Language Language 语言下面的 Add a Language， 输入 China， 点击中文，再点击 Install 安装，会自动下载语言包。语言包下载完成之后，点击上面的 Windows Display Language，选择中文，按照提示注销，再登录就是中文了。需要 Atlas Win10 精简版安装镜像的，可以在评论区回复 Win10， 我会把三个版本的 Win10 ISO 下载链接发给大家。